可能现场服穿好之后缝开来，然后或者是尺寸完全穿不下，对，艺人有些时候都会谎报尺寸，他可能报他28腰，但实际他可能35腰，有差这么多吗？好好奇是谁。嗨，所有下午茶新闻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Kevin。 女人我最大今年终于迈入20周年了，掌声鼓励。女人我最大20年了，我虽然在前面的一年多一点点的时间没有参与，但是接下来的这18年多我全程参与。你有点像是看一个小孩长大的感觉。哎，这样子说好像是真的耶，好像是我们跟新梅姐的联合 baby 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从她的1岁然后一直看到她现在20岁，哇，那个感情之深是大家可能无法想象。哎，说真的哦，就好像爸爸妈妈哦，当你的小孩在过20岁生日的那一刻，你会忽然人生跑马灯，时间怎么过得这么快？因为当你参与在里面的时候，其实你并不会去数日子，反而是回过头来看一看，哇，那可以说占据了我人生很重要的一大部分。其实很多，其实在这个录影过程当中，比如说我们遇到唯一一次的摄影棚的停电，然后我们在台风，然后在地震，可能现场服穿好之后缝开来，然后或者是尺寸完全穿不下，对，艺人有些时候都会谎报尺寸。在得知，比如说，因为我们常常会改一些就是肉肉女，所以我们在得知了改造的名单之后，除了艺人给我的尺寸之外，我会立马杀到他的脸书跟 IG 去看他最近的近照，来抓抓看他有没有用修图，然后呢去了解一下他大概的尺寸的那个 range。否则我真的遇到过很多，就是那个他可能报他28腰，但实际他可能35腰，有差这么多吗？好好奇是谁。哦，那当然不能说了。我自己反而喜欢挑战难度高一点，像我之前有改造过佩仪，崔佩仪，然后像一路，就反而是肉肉女系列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有挑战，但是你改造完之后，你会觉得很有成就感。而且我也觉得观众们对于这样子的一个主题特别能够有共鸣，因为毕竟长得又瘦又漂亮的人，他也不会看女人我最大啦。也不是这样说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他们随便穿都好看。我其实从年轻的时候就一直很想跟陈文茜合作，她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有智慧、非常有想法，而且是非常特别的一位女性。文茜姐姐，如果你有看到我们这一段，改天我们来合作一下。老实说，我从小根据家里面的长辈妈妈他们说，就是我从小就很爱漂亮，我从小就对自己穿的衣服非常有主见，对自己的发型非常有主见。即使在我们那个有发镜的年代，我永远都是学校里面头发最长的那一个。对，我真的很要很感谢我的原生我的家庭哦，就是我的爸爸妈妈他们对于我从事彩妆师这一条路，他们并没有意见，只要一切平安、安全、健康，对他们来讲，其实什么样的行业他们都是支持的。但也可能也要感谢一下，就是我小时候刚出生的时候，我外婆有拿我的八字去什么算命盘什么，其实小时候我都不知道这件事情，是后来长大了，就是妈妈跟我聊起。他就说，哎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小时候去排命盘的时候啊，命理师说你这个小孩很聪明，但是呢你不要奢望他会给你考一个什么好的学校啊，会去当什么老师什么，没有，他呢就做艺的，艺术的艺。然后就问，那这样子很辛苦哈、哦、那个命理师他说，哦，不会哦，我跟你讲，他就是靠女人吃饭。哦，我妈听得更难过。靠女人吃饭，哎，就好像因为这个样子，好像冥冥当中就当我决定我要做这样子的工作的时候，家长其实不反对，所以，我也要感谢那命理师吧。20岁是我们人生的另一个里程碑，我相信女人我最大，她会陪着我们继续接下来的20岁。女人我最大，生日快乐！